大家好，我是小天。这期视频我们接着上一期的来说啊。上一期视频我们已经锁定了问题所在，就是它的甩水电机损坏。我们现在就来更换它的甩水电机啊。我们先把洗衣机的进水管插头全部给它卸掉，把洗衣机放倒。洗衣机我们放倒以后啊，把电机这一个与内筒固定的，就说卡销的这个螺丝先给它松了。电机的固定销我们拆掉，那个螺丝拆掉以后，再把底座这一圈的这种小螺丝全部给它卸了啊。拿个电动螺丝刀啊，全部卸了，下面也有啊。底座卸下来以后我们有两个方法啊，就说搞个短螺丝刀，把这三个角的固定螺丝，也就是说锁在这一个上面的三个固定螺丝，就直接用个短螺丝刀给它卸出来就行，就拿个短的，在这个旁边就把这三个卸出来，这是一种方法。还有一种方法的话，你可以拿个尖嘴钳，把这一个三个固定角，这里有一个，然后这里有一个，把这三个固定角，下面还有一个，把这三个固定角给它钳了，从上面拿出去，也是一样的啊。我们很多时候自己去维修的话，一般都是拿个短螺丝刀锁一下，但是今天为了让大家看得更清楚，我选择把这三个角给它拆了。拆了这三个角以后，我们拉住电机，稍微用点力，给它往下拽一下，然后就中间这个电机就是我们要换的。我们先把它这个刹车片的这个螺丝、这个螺丝，还有那一个角落，还有一个螺丝，三个螺丝先给它拆了，把这个刹车片给它拆出去。刹车片刚才就是固定在这三个螺丝上面的，现在已经拆了。拆了以后，我们再将它的两根地线螺丝拆了。这个就是我们带底座一起拆出的这个电机。我们现在把这三个固定螺丝，就是说这三个装的这三个螺丝拆了。其实我刚才在里面就是说，如果不拆那些东西的话，我们其实就是搞个短螺丝刀，把这三个螺丝拆了，把电机换上去也是可以的啊，那样会更快。只是说我把它拆出，我怕大家看不清楚。我现在就把这三个角换到这个上面来，就三个螺丝而已啊。现在就把旧的这个三个角给它装到新的上面来，然后我们再原路给它装回。先上刹车皮啊，这个制动刹片我们上了以后我们再把这一个轴对准这个孔里面。大家去对的时候，这个轴这里不是有个半月的缺口吗？这个缺口的话，一定要朝着我们锁螺丝的方向，就是说朝着这个方向啊，这缺口朝着这个方向上，才会不会出问题啊。我们将这个轴套进去以后然后再将底座复合，这三个座子的这个卡扣对准这三个孔，给它塞进去就可以了啊。它是直接塞进去的，塑料卡扣嘛。刚才只是为了大家看得更方便我才拆，一般的话我都是不会拆的啊。这个底座的螺丝全部装上去以后，记得最后一步很重要啊，是个师傅，只要换的够多，几乎都会犯过这种错误啊，就是说这个皮带掉下来没装，这个皮带重新给它套回去就行，不用工具啊，先套大轮，先套小轮，再套大轮就行了。最后一步将它的电线对颜色接上，包好胶布就可以试机了。线接上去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开机试机了，把它开始转一下它那种就开始转了，对吧？刹车也好这边就开始转了，对吧？好了，这台洗衣机就是这样维修的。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